台防务部门今天9日下午3时14分，突然连续4次发布全台级警报，针对大陆于15时03分发射爱因斯坦探针卫星，并飞越台湾南部上空示警，吓坏台湾民众。吊诡的是，警报中文标示为卫星，但英文内容却标示为导弹 missile。对此，台媒体人黄阳明在脸书发文表示，去年大陆至少3次发射卫星经过台湾上空，最近一次还是10天前，当时都没有发布全台级警报，选前发布的用意不言可喻。前台南县长苏焕智也在脸书发文指出，这个警报有点奇怪，大陆是发射卫星而不是发射导弹，且卫星的英文不是 missile， 应该是 satellite 才对。质疑到底要以英文为主还是以中文为主。台立法机构今开临时会，会议中台行政机构负责人陈建仁刚好收到防空警报，一上台就说是大陆发射导弹，后续又称自己说发射导弹是口误。对此，国民党立委林维洲批评，卫星要全台级警报吗？每次都发全台级警报吗？上次真正发射导弹横越台湾上空都没有发警报，所以你们现在碰到选举制造紧张吗？被问到，陈建仁第一时间说是飞弹越过台湾南部，后来又改口是卫星。台北市长蒋万安表示，这是非常严肃的课题，台当局在回应时应该要非常精准，而非造成民众2度恐慌。岛内网友质疑，民进党当局不想让你知道的时候，导弹在头上都不会吭声，但想让你知道的时候，卫星都能说成导弹。以前是千万别抬头，现在是选前按着你的头要你往上看，太垃圾了吧。网友也对于中英讯息令人不解，卫星跟导弹的等级差很多，但英文直接翻成 missile 实在令人不解。难道卫星可以翻成导弹吗？也有网友讽刺，人家台湾地区领导人是英国博士，英文最地道了。台防务部门后续发布新闻稿称，简讯英文用语因疏忽未同步更新原系统用字，精准表达发射物系卫星而非导弹，向社会大众致歉。